是一朵小雏菊，从小在大自然的怀抱中孕育长大。这天，有片叶子靠着我，日子过了一天又一天，我不舒服的感觉越来越强烈。在邻居巨大的阴影下，我看到一位园丁出现，把我从邻居身边移开。在园丁每日辛勤的照料下，我终于渐渐有了活力，看着自己开出美丽的花瓣，更有自信地迈向未来。